Sony 喇叭维修这一款3件组，另外有一颗单独中低音的，卸除6颗螺丝。这边看到明显的4个孔之外，这边2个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螺丝卸除，然后把相关的线拔掉，电源。然后这个是一个接往另外2个喇叭的，然后今天要更换这条线，因为断掉了，被咬断了。好，需要2只手作业，6颗螺丝拆下来之后，然后就是把后面这个主机跟壳，把这贝壳拆开，2只手作业一下。这是拆开后的，后壳可以直接拿掉，就只有这一条音源线会穿过后视板拿出来而已。看个人习惯，不然可以把音源线也改成用插座的方式，然后这一块板子要先把它拿出来，前面的旋钮要先拆开，就是用力往外拉就开了。然后它其实有一个方向性，所以不用担心说你是在哪个方位转出来的，因为它有一个水平的地方，缺口的地方对好就好了。然后再来就准备把后面这一块 IC 板把它拆下来。拆 IC 板的时候要注意，先把喇叭的这条连接线先拆掉，它没有卡榫就直接用力往上拉，然后就准备把 IC 板拿出来了。IC 板直接抽出来的样子，音源线它是接到这边，然后就看有没有要改成插座的方式，可以考虑一下。好，可能有点想要去改成座，好，先想一下。接线方式，它上面已经很大的3个中文，红、黑、白，就照着位置。然后线如果不一样的话，其实看一下。火线、地线、中心线，红白对好，另外一个就是黑，就这么简单。再来就是焊接的问题了。好，2只手作业，最后决定沿用它原来的线段，因为考量到焊接有点麻烦。所以原来的线留着，然后用中间接，还没有一样又经过焊接，然后完成这种头啦，就是一般的音源线，感觉没有很油。然后这是它原来的接头，看起来也很一般。然后原来的线其实很细，比较偏软，感觉应该是，如果以弹性来讲，感觉弹性比较好，应该比较耐弯折，但是线太细耶，看得出来吗？非常的细。好，这种一般线稍微比较粗一点，再加上外面的那一层也稍微比较粗。好，等一下会用等灰宝再把它稍微缠好。然后我刚刚已经有试了一下，是可以正常聆听的，但是因为现在没有准备另外一个手机，所以好算了，去拿个东西来播放一下。好，
这个就是改接后的线。装回壳之前就是测试是不是功能正常。好，目前今天维修是成功的，等下装回去再试一次。好，目前把所有线塞进去，不是所有线，把壳装回来，音效果然好很多，在音响里面，然后功能正常，测试一下音量调节。电源，好，那等一下把螺丝锁上。哦，好，差点忘了，还有这两个，接上来测一下。中低音在另外一边。调一下音量。中低音没问题。好，另外一颗喇叭也没问题。那今天维修成功，等下再把这个装回去，还有这个塞回去。好，现在所有按钮都装回来了。今天维修成功，感谢收看呢。